好，真的好精彩！来看看桃园场也一样，而且好惊喜，有国民姐夫 Akira 首度在台跨年担任开场，又有南韩女团是演唱会的压轴，另外有魔兽霍华德惊喜现身。一出场就带来唱跳高舞，引起全场尖叫。国民姐夫 Akira 首度来台跨年担任开场。让兄弟成员一连唱了三首歌，现场气氛超级嗨。桃园跨年晚会今年众星云集，除了来自日本的 Akira， 还有魔兽也惊喜现身。踏上经典高曲，许愿新的一年可以迎来世界和平。而受关注的卡斯还有来自南韩的他们，歌手当场不怕寒冷，穿上短裤和短裙，演唱抖擞嗨歌。融化现场观众，陪粉丝一同倒数迎接2023年，也用中文祝大家新年快乐。记者综合报道。